2026年流感又来了，千万别硬扛，也别乱买药，记好这2个小药片，全家大大小小的都能用。最近流感又杀疯了，当开学季遇上了反攻季，很多朋友又中招了。一开始喉咙痛、鼻塞，后面开始发高烧，咳嗽更是10天半月不见好。孙娟医生今天给你分享2个便宜小药片，能少往医院跑，少遭罪，比你乱吃药靠谱多了。第一，复方菠萝蛋白酶，小小一片，应对一大家子的10几种咳嗽问题，小到感冒、流感后的咳嗽、咳痰、胸闷气喘，大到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多种不适，都可以用它来抗炎、祛痰、止咳。同时里面没有罂粟壳、麻黄碱等易成瘾成分，老人小孩都能用。第二，对乙酰氨基酚，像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发烧、头晕、头痛等问题，都可以用它来解热镇痛。你们记住了吗？